爷，你们来看，从上车到下车，以至于在车的行进中间的保护。白沙，啊，还有，这回是你想象的。我刚才说什么呢？要员的保护30%跟车有关。还有呢？还有，看黑板，黑板。啊，那个车队保护的这基本原则分为：出发前准备，要员上下车。我想问，在上车之前，我们应该准备什么？准备。哦，准备行李，问好路线，还有，对对对，别忘了拿上车钥匙。还有呢？还有，哦，还有，一定要把车开好，练出高超的车技，这个我在行。都别笑了，车辆护卫。不是在教你们开车，是要告诉大家这种护卫意识。会开车只是司机，那不叫保镖。我知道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所讲的都是纸上谈兵，特别没意思？可是我要告诉你，这才是重点。我没有。那你现在告诉我，上车之前应该准备什么？你没有脚怎么会啊？我今天扣你半天的积分，凭什么呀？在这里，你根本没有资格提出问题。如果你不坐下的话，我会扣你一天的积分。我，别说了，快坐下。